大家好，我是红秀。石榴大家都有吃过吧？酸甜可口，非常好吃的一种水果。眼下这个季节呢，正值大量的上市。但是呢，石榴通常呢是分为两大类，一类是这个甜石榴，特别的好吃，纯甜不酸的；还有一种是酸石榴，它有酸有甜的感觉，是混合在一起的。我手里拿的这个呢是酸石榴，它呢不仅可以吃，酸甜可口，而且呢还有很好的营养价值。其实，在我们生活当中呢，不管是大人呢还是小孩子，总是到这个换季的时候呢，会出现风热、咳嗽，也就是干咳、痰多这样的症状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适当的每天吃上这么一个酸石榴，对这个祛痰止咳、镇咳这一块呢是特别的管用。这只是在我们生活中非常实用的一些妙用呢，今天呢在这里给大家分享出去。当然了，如果说大家对这个咳嗽痰多呢，还有哪些更为实用的妙招的话呢，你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分享给更多的朋友们来受用。好了，感谢朋友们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